欢迎大家来到刘军教你玩彩课程。那今天这节课呢，我们继续讲解一下快翻的一个必不出号的一个教程。好，猜必不出号。那上节课呢，我们讲解了猜必出号的一个原理。那这节课呢，可以用这个原理呢进行反推，反推。我们首先看一下看一下当前的开卷结果呢245必出号呢，我们说了，如果上一期开什么，接下来呢它很可能怎么样传号，对不对？所以如果我们猜必出号的情况下呢，我们选择245当中呢可以任选1/3的机会，那么任选1、2都可以那么猜必不出号的情况下呢，我们只要选择136即可136我们可以从136当中去选，结果呢6没有出，对不对？比如第二期开334两个3，那么我们猜必不出号的情况下呢，我们只需要绕过34我们选择什么1256那么结果呢12没有开出来12没有开出来。比如上一期的开卷结果呢就是556两个5一个6，那么我们猜必不出号的情况下呢就猜1234那么猜中的几率呢也是2/3。所以这个小技巧呢当然可能会猜错但是呢我们可以用这个方法去测试一下如果挂了之后呢，我们可以适当的去背头猜必不出号。比如上一期我们再看一下上一期开卷结果呢是136，对不对？那么我们选择245那结果哪一个没有开出？2没有开出，那么我们中出的概率1/3因为你可能选25是避不开，结果呢开了一个45，对不对？那么我们中奖概率是1/3，1/3。原来的中奖概率呢是也就是说开什么我们把这几个号杀掉选为必不出号即可比如说356，对不对？那么我们选123124结果呢可能都开出来了，但是下一期124呢2没有开出来4也没有开出来，那么只开了一个1，对不对？所以中奖概率还是有的，只是呢肯定有错误率没有办法。无论猜必出号和必不出号呢都讲究一个概率问题，因为呢总共就6个号6个号呢当中它随机的出现3个号，那么3/6 1/2的几率，2/1的几率，也就是说你理论上呢你猜不中的概率呢是1/2，一半对一半但是呢我们通过这个小技巧呢就可以把我们的中奖率呢提升到1/3好，比如当前开奖结果是155，对不对？那么我们猜2346结果呢46没有开出，对不对？346没有开出来那么准确率还是蛮高的比如上期开卷结果1125，我们呢同样选346结果呢46没有开出来，只开出了一个3我们中奖概率呢2/3。比如当前开卷结果235，我们选择146，结果呢4没有开出来中奖概率1/3。因为这个方法呢只能适当的提高我们的中奖概率那么这是从必出号当中呢就是悟出来的必出号当中悟出来的。那么必出号的原理就是根据号码会重复开出，那么我们猜必出号必不出号呢其实是本质上是一样的因为我们觉得它会重复开出，所以我们把没有开出的呢选择必不出号原理是一样的。好，今天的课程呢我们就讲解到这里下节课再见。